同行报给我的说是精品车况，今天我们开进来场地上试一下底盘的响声，看看下一步的准备情况，究竟要该准备哪里，把车试好。我想从这里下去，又怕那个沟底还在没有完全的干旱，算了，我从这边绕啊，对，老铁们。一个急转弯 U 型的交叉走，看看四驱的稳定性还可以。2.4纯机械四驱的。大家好，我是成林车世界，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视频。这个车呢是我们同行这边卖给我的一个车，2015年12月15号，16年早产了15天的一个黑金刚，报的精品车况，就说到我们手上呢就不用投资什么了，我就看看一下底盘，他们报的车况准不准啊？刚才我们是从那边开始绕到这边来了，我们就在这一片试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我发现这个车的后尾门，因为那个锁扣磨损的太大，颠的时候呢，后尾门会响。底盘的响声和门的响声是不一样的。我就从这边走，然后绕着多走几下，这些地面都是很起伏不平的一种非铺装，只有在这些地方测试的底盘才会测试的比较完整。然后呢，再看看它四驱的稳定性。下一个陡坡，朝右边转过去。这种路上最好玩的这种车。加点油得走快一点。底盘的响声倒是不多，但是呢，也需要准备。在这边掉头，底盘都还在好啊，老铁们。我一个右边的急转弯爬上去试看看。没有把控住时机，我还是重新按照刚才的那个角度来。这种难度是相当大的啊！右急转弯还是真正的上算了，因为呢不带锁啊，带锁的话就轻松。
我们主要是试一下底盘的响声。底盘还是好，响声也不大。哦，左边的减震有点响。现在试车就有什么地方有什么问题都试得出来。掉了，原路返回。四驱的稳定性倒是可以呢，毕竟年轻的，15年12月份的车嘛，年纪不大。好了，老铁们，车呢试完了，现在呢底盘没有什么很大的异响。左边的减震轻微的有一点响，需要换减震。然后呢，我看一下这边没有什么响声，整体的状态还是可以。同行这边报的车况报的还是挺准的，所以说呢，老铁们，你们很多人都会问我，还收不收猎豹车？我都会和你们说，暂时不收，因为呢，我们不了解你们的一个整体的状态，我们同行报的车况报的相当准。这个车只有2面补漆，其他全部原版原漆的，对方给我们报的也是相当准。这个车的上一期视频我就已经用漆膜仪已经导过给大家看过了，这就是来自相互信任、讲诚信的同行的车源。好了，老铁们，我是成林车世界。今天的视频呢，就简单的给大家拍到这里了。整体车况呢，就是这么一个情况了。接下来我们还要对它进行一次完整的准备。我是成林车世界，关注我，每天和大家分享不一样的纯硬派经典四驱越野车。一个普通话不标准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只专注30猎豹纯硬派四驱越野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爱玩越野、爱修车、爱弹吉他、爱唱歌的二手车搬运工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